的补选啊，因为属于比较地方型的选举，包括议员跟乡镇长那选情啊相对非常冷清那投票率就是关键那所以我们呼吁两件事情第一个年轻人一定要再返乡投票一次，包括我们的宜兰圆山包括我们的苗栗市然后云林的这个麦寮跟虎尾，还有台东的大武，那希望我们的这个年轻人学生在这一次能够再返乡投票一次然后回自己的家乡为自己的家乡守住一个好的未来。第二个是这一次的贿选的情况也会相当的严重所以我们也呼吁所有的选民一定要珍惜你手中的票不要轻易的把你的票给卖出去。那我想这一次的这一个查贿选的检察官检调也都应该全面进驻了那最后这一个礼拜这个买票会开始大量的这个出现，所以我们也支持这个查贿的检察官，大家都全力以赴，让这次的选举能够干干净净。那刚刚请教就是说，那党内评估那我们这次补选的这个席次能够全上吗？那还是预估有几席？我目前没有这个评估对，就是全力以赴对。对宜兰这场有没有信心？这个很有信心，因为这本来就是我们的这个民进党的议员的选区嘛本来就是陈俊宇，那俊宇在这个地方也表现得非常的好那我相信这个圆山的乡亲会继续给民进党机会所以我们对这一席是非常有信心。